大人，机械硬盘价格一路飙升，为啥国内没厂家生产机械硬盘，把价格给打下来呢？谁说没有？听说过易拓吗？曾经的全球第5大硬盘制造商，产品远销全球，价格还便宜。可惜早已退出了市场。对，机械硬盘的制造需要长期研发和大量资金的投入，易拓就是因后期技术迭代之后，市场竞争白热化，最终注销退场。并且机械硬盘的需求量每年逐减，仅有的市场份额还被那2、3家厂商占据，新厂家别说把价格打下来，能生存下来都很难。这种高风险投资自然没有厂家愿意去碰，一些硬盘性价比越来越低，没有特殊需求就选固态硬盘。